当心，来者不入。挡下手雷就行，有必要抽飞吗？没错，完全没这个必要，脱衣动作太多，全是破绽。是吗？那你倒是破不看啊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没在和你说话，但还是要表示感谢。作为反面教材，你价值极大 ，MVP。你。研究过散人打法，下的功夫不少嘛。可惜我都不在职业圈了，又是多余举动，反面教材。这家伙，他不要以为地上啊，这菜免费给你上一口。农药可不是一个人的游戏。卑鄙！都发什么呆呢？以后上了职业赛场，遇到强敌就这样没精打采吗？天雷地火！入血火塔！这样焦灼的战斗意义不大了。兄弟们撤退，想跑